它的毛是黑毛猪。咱们猪是黑毛猪。那个那一个猪要达到400斤。一头黑猪400斤。咱们店里每天一头黑猪就400斤。哦，我们这么好。一头猪。对，现在我们准备加量。还得加量。对。哇。酱肉哈。普通猪肉就这个颜色，咱们猪肉就这个颜色，全是黑猪肉，全是黑猪肉。它这个肉质就本一样，你看黑猪肉就干下来，你看，黑猪肉颜色就本一样，肉质就没有水分，哦，不会变质，厉害。嗯，颜色就放这个，它肉质放红了嘛，红了红了。把肉质放红了。嗯。啊，这毛都是黑的，你看，都是黑毛。全是黑毛，咱们毛就黑，它也不红，毛就对，毛就是黑的哈。对，黑毛猪嘛，黑毛猪。这个猪产量不高，产量不高，产量低，重点养的人少，所以这个东西贵。哦，所以就贵。对，这头黑猪有多少钱？大概？我们收就30多了，30多一斤。啊，12个月到18个月，18个月才能长成。能长成，肥而不腻，焦肥但是不腻，就像咱们这种肥雕，这么厚的雕。这种标，普通猪就不会有这种标。这都是不算厚的，厚的那个标，它那个标达到15公分，那个标就是很雪白，那个肉摸着就很劲道，感觉肥而不腻，肥而不腻。它煮的过程呢，炒的时候不用倒油，那我们炒个烩菜呢，做个红烧肉呢，绝对不腻，就是香，它不会粘锅掉，因为它没有水，没有水分，纯干的。啊，就是咱家这个夏天高温35度，摆到外面，它一天不会坏。自己山沟里面存的水。和面。和面水包着。哦。和面专用水。专用水哈。对。师傅，咱们一天包包子要用多少斤面呢？大概小100斤吧。一天2条面。2-3袋面，对。师傅，你刚才这样砍面是什么意思啊？就让它简单的更匀一点。馅儿绝不可以。师傅，这是什么馅儿？素三鲜。素三鲜。咱们家主打是什么包子？土包子。土包子哈。这个是地皮菜。师傅，咱们一天能卖多少个包子啊？大概？论个的话，1000多个吧。1000多个哈。对。这个是什么？农家头土鸡，东北的那种特色菜。散养的鸡。散养的土鸡。哦，农村散养的土鸡。这个鸡呢？这个要养20年，这个年要，不是这个鸡要养，那个20个月，要养20个月，20个月，哦，这么长的时间了。土公鸡嘛，老鸡嘛，那这个肉吃起来是有嚼头，有嚼头哈。对，老鸡嘛，它毕竟它这一个鸡7-8斤重，这一个鸡7-8斤重。对。谁都能进来吃是吧？实惠。对，实惠就是硬道理。很多食材都是取决于老板家乡。老板家乡。啊，老板家乡在哪儿？黑猪肉。黑猪肉。黑猪肉。鸡肉、豆腐、麻油。这么多都是从新郑来的。粉条。对。为什么要从新郑那边过来？新来的特产就是，他们就是自己种的，自己长的。你自己种的。对。更绿色一些哈。对。自己采养的，没有化肥，厉害。汤鸡块，哇，很香啊！啊，乡村黑腐竹，乡村版黑腐竹，这个净了沙地苦菜，苦菜，这是打包的哈？对，打包的，一下就打包5笼。对，5笼。他家的包子怎么样啊？味道？挺好吃的，挺好吃的哈。今儿啊，我们来到了山西土包子店。他家这个包子啊，肉馅都是黑猪肉，土包子是主打，咬一口满满的酱肉，实实在在，
这个是酱肉包，肉的油啊都蒸出来了，咬到嘴里非常软，非常香。养了20个月的农家小土鸡特别入味，而且也不柴。八宝粥呢都是免费赠送。老家豆腐，老家豆腐叫。他家的包子怎么样啊？好，还可以。嗯，可以。你们是经常来吗？啊，是。